傻又呆的鸟都记录来左右摇摆，显得非常滑稽。它就是蓝脚尖鸟，在国外人们都叫它蓝脚的傻子。蓝脚尖鸟鸟如其名，身上最引人注目的就是一双蒂芙尼蓝色带捕脚丫，看上去最好看的。不过这并不是染色得来的，而是由于它们使用了一种特殊的类胡萝卜素，在它们捕食的沙粒里体内含有这种物质，会形成一种特殊的蛋白质结构，让蓝脚尖鸟的脚丫变得特别鲜艳。蓝脚尖鸟的脚丫颜色越蓝，代表身体越健康，营养越充足，生育能力越强，找对象时也就会越仔细。一会儿抬起左脚，一会儿抬起右脚，直落往后，疯狂展示自己的蓝脚法，跺跺脚就把对象找了，实在是让人羡慕。但是男性的脚并不是永久皮肤，一周抓不到沙丁鱼，把脚